老妈，哎，今天吃什么呀？儿子，今天买2根山药。哦，那行呀。大家都说冬天的山药呢养人，今天的话呢就教你做个山药糕吧。那好，老妈想吃。开始吧。好。首先我们准备一条山药，老妈剥一下皮啊。对，大家看一下。今天的话呢，这个山药我们要给它剥完皮，称300克的分量啊。剥完皮300克。对，剥完皮的300克。好，大家看一下。儿子，山药削好皮了。好，老妈，这个时候我们切一下啊，给它切成小段。对。给大家看一下，正好刚刚称了一下，我们这么多是300克左右啊。对，大家可以提前称一下。是的，老妈，一切准备到位，咱们直接做山药饼了。好，来，首先我们准备300克的山药，还有半个苹果倒进去啊，半个去腥的苹果。我也没切一下。好，没事，再打入2个鸡蛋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2个鸡蛋。对，好，再加入我们50克的红枣碎啊。这是去过核的红枣，然后我们想吃糖的话呢，可以稍微放点糖，不能吃甜不放。对，我们加个2勺，对，2勺糖。对，好，然后我们稍微再放点奶粉啊，增加奶香味儿的。对，家里面没有也可以不加，我们要稍微加一点。对，好，可以。紧接着老妈再加入50克的面粉啊，这个是重点，也放在里边。对，也要放到里面。好，大家看一下。好，来，我们盖上盖子，去给它搅一搅。我建议大家就是边搅边停啊，我们搅个5下停一停，搅个5下停一停，对，大约搅个5分钟，给它搅得稍微细一点。对，好，大家看一下。儿子，你看我这样搅的行不行？来，打开看一下吧。好，来走。啊，尽量时间要长一点。对，为什么要时间长呢？因为我们这个鸡蛋的话呢，今天是为了让它成型的，鸡蛋很重要，所以要给它打得细一点。对，好，然后把它拿掉吧。好，把它倒到这个模具里边。这么黏。对，来，我们这个模具里边稍微去喷一点油啊，就是防粘的。再把这个拿到旁边。好，对。好，来，我们稍微喷点油。家里面反正有盆啊，有这个模具都是可以的啊。家里小铁盆也能去倒。是的。好，来，我们倒进去。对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直接往里去倒。对，你看它打得非常细。对，一定要多打一会儿啊，因为得让这个鸡蛋的话呢去成型哈。是的。对，它就是现在是派上大用场了。好，给它倒完。好。对，大家看一下啊，最后的话呢，可以在上面再摆点我们自己喜欢吃的坚果。那老妈，比如说葡萄干呀、蔓越莓干、核桃干都行。都可以啊。对，就是老妈自己发挥出想象力往上摆啊。是的。咱们想吃什么就摆什么。是的。我看看，等一下，老妈摆的漂漂亮亮的。好，可以啊。好，姐妹们喜欢我们娘俩的，帮我们点个关注，点个爱心，感谢姐妹的支持。儿子，我摆的你看行不行？我看一下啊。呀，怎么摆这么漂亮？可以啊，老妈。可以啊。好，这个时候再套上保鲜袋啊，防止有水汽进去。咱们给它去蒸一下。对。哎，好，可以。来，咱们直接水开上气，给它蒸25分钟啊。好，来盖上盖子。对，大家看一下。儿子，山药糕蒸的时间到了。来，我们打开看一下吧。好，来走。哇，好香呀！香。好，老妈，下面的话呢，我们给它端出来啊，拿去给它冷凉就可以脱模了。对，我们稍微给它冷一冷啊。好，现在我们这个山药糕冷的时间差不多了。来，老妈，我们脱模试一下吧。好，来试一下啊。哎，这么好。哎，怎么样，老妈？一脱就掉了。成功吧？哎，儿子，没想到没放这个酵母粉还发这么好。对，因为的话呢，我们在里面放鸡蛋了，鸡蛋的话呢也是可以蓬松的。哦，是吧？对，它有蓬松气体的，知道吧？对，看到没有？哇，这么漂亮呀！咱们出锅。来切一下吧，老妈。切一下我们会吃起来方便一点啊。对，来放到菜板上，慢一点啊，真成功！今天切成三角状。对，你看真好。哟，可炫酷了，儿子。啊，看到没有？哇，真漂亮！漂亮。对，咱们直接切一下啊！你看这个山药糕，绝对是成功啊！成功！姐妹们，山药糕出关！大家看一下啊，做的一大个，真漂亮。来，老妈尝尝味道如何？好，来尝一下味道啊！哎呦，慢点呀！你看到没有？哦，真暄软。好吃吗？好吃啊！是不是非常的暄软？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这个山药糕，是吧？来，再来一口，老妈。大家一定要做起来啊！真的，山药营养价值也高。老妈学会了吗？学会了。大家一定要做起来，看一下，满满的坚果，真漂亮。一起做。香。